台日友好再添一桩，来看到是新竹县横山乡，继去年内湾车站跟日本的若鹰铁道缔造成为了姐妹站之后呢，今年乡公所与鸟取县若鹰町再结姐妹乡，透过了视讯签下友好交流协议书哦，要在经济、产业、文化还有观光来分享交流共好。透过视讯会议，双方签订友好交流协议书，横山乡公所与日本鸟取县若鹰町正式缔结为姐妹乡镇。借由他们比较优秀的经验啊，当然，例如说文化也好，产业也好，科技也好等等的啊，这个交流啊，我们可以去观摩。当然呢，第二个我是要推销我们横山乡啊，现在这一个第一个观光。第二个就是我们的产业，当然我们产业目前是以农产品为主，所以呢，希望未来因为缔结的关系而能够在文化、产业以及科技上面，甚至说我们都市计划的这个规划等等啊，都能够做这个好好的这个互相的观摩。台日友好去年1月16号，若鹰铁道社长特地来台与内湾火车站结为姐妹站，众人见证下共同启动火车转车盘，结盟一年来吸引不少日本游客来观光。疫情期间深化友谊，横山与若鹰两乡町今年也透过邮寄和网路签订中日文协议书建构友谊。位于日本东南端，若鹰町总人口3000多人，面积199.3平方公里，与横山同属偏远小乡镇，相似的地理背景结为姐妹乡，未来在经济、产业、文化、学校教育与行政推动上都将交流经验分享，活络两地发展。他们日本的町啊，是跟我们的乡镇是有点类似的，同一个这一个地这个同等的地位哦。所以呢，他讲说啊，跟我们横山乡来缔结啊。当然，我们的这个目的呢，我们也感觉到，因为它属于地处在于我们这个日本，它也比较偏僻的地区，跟我们有点类似。就像我刚刚所提到的，我们要采取人家的一些好处，我们一定要经由缔结认识以后，他才会把他最好的呈现，我们把他最好的学习回来以后，对我们横山乡的帮助一定是莫大的。日本赠予鸟取县特有麒麟狮子，横山也回赠大山背百万夜景纪念照，相约等疫情趋缓要到对方国家参访，增进两地互动，共好进步。